同学们，现在我们来看第三单元的第一篇课文 Mir Maik Uflechni 我的兴趣世界。这个短语 Mir 是这句话， Maik Uflechni 用在第二格做后置定语，修饰 Mir。 Mir 有两个含义，第一个是世界，第二个和平。在这里讲是世界，什么的世界呢？我的兴趣的世界。 Uflechni 是以 ie 结尾的名词，在变二格的时候，以一耶和一呀结尾的名词要变成一一，所以这是名词复数第二格的一个特殊的变法，一呀一耶变成一和短音一。我们来看一下课文 ，At chivo za visiat uflechnia chila vega。我们看第一句话 ，At chivo 是 za visiat uflechnia chila vega。切拉维克做二格修饰乌弗列切尼亚，兴趣，人们的兴趣。阿特切沃扎维夏特，这个扎维夏特这个动词是扎维谢奇的复数第三人称的变位形式。那扎维谢奇是未完成体动词，它后面的接格特殊，要求加 out 后面加 gavo 切沃，也就是 at 后面要求加二格，表示依赖，受什么什么支配。取决于什么？我们看几个例子，比如说 The visit, the look at the Luga 互相依赖， the look at the Luga 是表示互相的意思，因此他们互相依赖，互相去决定。 你 The visit at Gavotivo 是不受谁谁的依赖，由不得某人或者某物，不受某人所控制。再看За визит в экономическом отношениях от чего? 在经济上依赖于谁？这句话 в экономическом отношении 表示的是在经济上，在经济上 от чего 依赖于谁？再往下看 Узбек делал за визит от нас самих. Узбек делал 是事情的成败，Uzbek 是成功的意思，事情的成败取决于 nas samik， 取决于我们自己，取决于我们自己。再看 yani at gavo ni za visu， 我不受任何人所控制，我不取决于任何人，不受任何人所支配。这个是 za visit 动词，是一个特别特殊的一个动词，也是常用动词。За визит 后面要求加二格 от гавотиво， 因此我们的人的爱好取决于什么呢？ На мой фускарят， 看这句话， На мой фускарят 是一个固定短语，表示在我看来。 На мой фускарят 在我看来，它相当于短语 по-моему 也是在我看来，或者 Я считаю Я думаю мне кажется这一类的词语都表示的是在我看来。 Они зависят от него самого， 他们取决于他们自己，取决于兴趣本身。 От его образа жизни， 取决于一个人的， образ 是方式的意思，那取决于一个人的， жизни 既有生活也有生命的意思，在这里做生活来讲，取决于一个人的生活方式本身。Вес is весна， вес 是要知道，因为的意思。Is весна 在这里是众所周知，就是每个人都清楚。Вес is весна 是 до некогда рее увлечения тли буют не малек денег。所有的人都知道，众所周知，知道什么？后面接从句，说明从句用 是 до 来连接，知道。涅嘎达勒也是某一些，有一些。乌弗列切尼亚是乌弗列切尼亚的复数第一个形式。当涅嘎达勒也做主语的时候，后面的动词要求用复数第三人称的形式。这里区别一下，如果说 много 做主语，在俄语中有一个词叫 много 做主语。много 后面要求加名词的复数第二格形式，那 много 做主语，后面要求加名词的复数第二格，它们两个在一起的时候，
后面的谓语动词一定要求用单数第三人称形式，而涅嘎达勒也表示某些，它在加名词做主语后面的动词要求用复数第三人称形式。这个是涅嘎达勒也、嘎达勒也和 mnoga 在做主语的时候要求的谓语动词的区别。所以涅嘎达勒也乌弗列切涅特列布尤特尼马雷克杰涅克特列巴瓦奇后面要求加二格形式，表示要求什么，要求什么，要求加二格。那么要求某人什么呢？特列巴瓦奇切沃阿特嘎沃，要求某人某事都是二格。特列巴瓦奇后面加二格的物，再加 out， 再加二格的人。一些兴趣要求不少的 Jenik 是 Jingi 的复数第二格形式，表示钱，要求不少的金钱。以一扎爱达瓦达列国尼嘎日贼达然摩热奇伊克巴特巴普罗巴瓦奇巴普罗巴瓦奇。一扎是因为，因此的意思。因为在表示因为的前置词中一共有这些，首先第一个是 out， out 可以表示因为，is 也表示因为，思加二格表示因为，bo 加三格表示因为，还有一个就是一扎加二格表示因为。我们看这五个前置词，它们表示因为的时候表示的含义却都有所不同。看第一个 out， out 后面加二格表示因为，它相当于思加二格表示因为，它们两个指的是不取决于外在的客观的条件，并不是主观可以控制的某些因素。比如说我们来举个例子， at val nie ni ya， 由于激动 on pragao， 由于激动他哭了。这个 at val nie ni ya， val nie ni ya 激动是不受人所控制的，它是主观的，但却也是外界的，不能，人不能是控制自己不激动。再比如说at out on umir at on umir at holad， 他冻死了，这个冻死了冷， holad 是冷的意思，那他死了 on umir 因为什么而死呢？ at holad 就是冻死了，这个冷也是外界的，非自身的，不受自我所控制的。我们再来看 is 后面也要求加二格，它也表示原因，但是这个原因表示的是主观的情感，个人自身可以控制的，出于某种感情的。我们来举个例子，比如说 Oni at gazao xie mian nia is vishli vasji， 他没有拒绝我，为什么呢？ is vishli vasji， vishli vasji 是礼貌的意思，因此我们翻译成汉语是他出于礼貌而没有拒绝我。这个礼貌是不是表示一个人的主观的情感，是我主动的对他的一种尊敬和礼貌。再来看 On Fustaval is Uvarania， 他出于礼貌站起来了。这个礼貌，他出于尊重，出于对某人的尊重，礼貌是不是也是一种自身主观的可以控制的感情。再来看一句 On Uchit On uchitsa ruskam izegu is ljubvika rasi， 他出于对俄罗斯的热爱而学习俄语，这个对俄罗斯的热爱也是自身的主观的一种可以控制的感情。这是 out 跟 is 的最主要的区别。我们再来看 bo， 这个 bo 这个前置词它后面要求加三格，在表示原因的时候他加三格，表示外在的、客观的，甚至可以包括主观的原因，但是它往往造成了一种不好的、不良的结果。比如说 ，on nie plis on nie plisao na zanjaje， 他没有来上学 ；bo baliesni， 由于生病而没有来上学 ；ja bili budalas， 我弄错了 ；bo ashebgi， 我由于一时的疏忽而弄错了。所以 bo 这个前置词它表原因的时候是范围是最广泛的，
但是它往往只引起的不好的原因。再来看一扎，一扎也是要求加二格的，它在表示原因的时候强调由外界的非主观的，也就是客观事件所引起的一定是不良的不好的原因。比如说 Zagarodnaya Excursia Nie Sastayalash Iza Nie Plaga Priyatnaya Bagode， 这里 Nie Plaga Priyatnaya Bagode 由于不好的天气，不好的天气是外在的结果，是外在的原因，是我们所不能控制的，导致了一种不好的结果。什么结果呢？ Zagarodnaya Excursia Nie Sastayalash， 也就是郊游没有成功，因此就是由于天气不好，郊游未能成行。同学们一定要注意一下，这里 iza 有一个特殊的用法，区别于 ot、is 和 si 和 bo， 也就是它后面可以加人，可以直接加人。翻译成我们汉语就是因为谁，我们没能怎么样，或者都赖某人怎么样。比如说 iza jebia mei abas dali。都是因为你我们才迟到了。我们这里如果说一扎加二格是有感情色彩的，因此我们翻译的时候可以翻译成都赖你我们迟到了，就表示一种贬义的不满的，发泄一种不满的不开心的情绪。再来看即可也一扎呢，除了表示原因的前置词之外，它还可以表示空间，这个空间指的是从外归来，或者是从下到上。比如看 Masfragica iza Glanice， Glanica 是国境线边界的意思，代指出国，所以 iza Glanica 就是从国外回来。 Masfragica iza Glanice 从国外回来，这个就是 iza 这个前置词的用法。同时我们也借助 iza 讲了表示原因的前置词的辨析，有 out、 is、 斯波和伊扎。我们往下看，伊扎爱达瓦，也就是就正是因为此，因为此，这里用的是伊扎，因为前面你马勒克杰尼克是一种客观的，并且引起不好的结果的原因。伊扎爱达瓦达里国尼嘎日德达人某人伊克巴普罗巴瓦奇，也正是因为此，所以甚至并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去尝试这些兴趣。巴普罗巴瓦奇是尝试的意思，在俄罗斯口语中，我们比如说做完菜，然后说请尝一尝吧，我们就用的这个词巴普罗布伊吉巴罗斯达，请您尝一尝吧。可埃吉姆维达姆乌弗列切涅，可埃吉姆维达姆乌弗列切涅，这里乌弗列切涅做复数二格来修饰 wit， 也就是这类的爱好的方式都有。 Atnosita Atnosita 表示属于的意思，表示属于。那这个时候在表示属于的时候，它后面要求加科加三格，也就是什么什么事情属于某一类。因此 可埃及维达姆 属于这一类的乌弗列切涅兴趣的 那普里涅勒， 我们来举例子说是 Vastuna Plavania， 是 Vastuna Plavania巴留德那萨马留达克普拉瓦涅那亚克达克，这类的有哪些呢？那普里面了用逗号后面要求加一格，也就是举例子来说，在这句话中 Vastuna Plavania 巴留德那萨马留达克普拉瓦涅那亚克达克并列在一起做主语，因此它的谓语动词用的是 Atnosiata，用的是 ani， 也就是复数第三人称的形式。乌弗列切涅摩古特弗涅扎普纳涅涅查伊利伊歇萨奇，我们的爱好可以弗涅扎普纳是突然间的意思，我们的爱好可以突然间就涅涅查，涅涅查是改变，发生改变，伊利或者伊歇萨奇或者消失了。爱的摩瑞特贝奇Может быть， 也就是这也许 связано с множеством причин， 这一点我们兴趣消失的这一点它可能和很多的原因相连，因此这句话的重点动词是 связать，
связана 是 связать 的副动词形式。связаться 后面要求加 с, 再加五格，五格也就是 гем 或者 чем， 它表示与什么什么相联系，与什么联系紧密，受什么什么影响。所以这一点，我们兴趣消失，它可能与很多原因相联系。связаться 加 с, гем、чем， 那它的形容词被动形容词，被动形容词短尾的形式叫 связан， 是 он 阳性的形式，阴性是 связана， 中性 связана， 复数 связаны， 它同样要求加 с 加 гем 或者是 чем， 表示与什么什么相连。 связаться 是一个积极动词，也就是常用的动词。 причин 它的原型是 причина， 所以它 много раз вам 后面要求加名词的复数第二格形式，这一点与很多的原因相连，冒号后面是哪些原因呢？ Prabadaniem indelesa k nimu， Prabadaniem 是降低、消失、减退，与什么原因相连？与 indelesa k nim 就是对这种兴趣的兴趣，对这种爱好的兴趣的减弱。 Nihvatgai vlemini，Nihvatgai vlemini， 它的原型是 Nihvatga， 是以 a 结尾的名词，阴性名词。 Nihvatga 后面要求加名词的复数第二格形式。那 vlemini 是不可数名词，表示时间，因此如果应该加复数第二格形式，但是当加不可数名词的时候，我们就用单数第二格来代替它的复数第二格形式。 vlemini 是时间，它是不可数名词，那它的复数第一格叫 времена， 当 времена 它又表示另一个词，它既可以表示时间，也可以表示季节，季节，所以是 времена 是季节，那 времени 是时间。 Nihvatgai времени， 由于时间的不足，或者由于 узнаванием чего-то нового，Узнаванием 是相识、认识，又认识了一些 чего-то нового 新的东西，也就是又熟识了、又相识了新的东西。那 узнавание 是动名词形式，是 узнавать 的动名词形式。当及物动词的动名词后面要求加名词的第二格形式。因为正常及物动词后面应该加名词的第四格形式，但是当它变成动名词的时候，后面我们不再加四格，而把第四格变成第二格。因此看所有这些 Morat Beach Sviazana 后面要求加五格， Mono Rest Vam Plichin， Mono Rest Vam 是第五格，冒号后面做同位语，因此同位语这三条都是第五格形式。Prabadaniem 是 Prabadaniem 的第五格形式， Nihvatgai 是 Nihvatga 的第五格形式， Uznavaniem 是 Uznavaniem 的第五格形式。这是第这一段，我们再往下接着看。 Чем увлекаюсь или увлекался я， 这是一句问句，来引起新的一段。 Чем увлекался Увлекаться 是爱好，后面要求加第五格。那么 Увлекаюсь чем， 我的兴趣是什么，或者我所爱好的是什么呢？ Или увлекался， 或者我曾经所对什么着迷呢？ Раньше я занимался шахматами， Раньше 是过去的意思，在一般句子中如果有一个 Раньше， 后面往往有一个 Забили， 那就是过去。Я занимался шахматами， 过去我从事象棋。 Шахмат， Шахмат 是象棋的单数，但是我们在指象棋这个游戏的时候，往往用它的复数形式叫 Шахматы。 那 Раньше я занимался шахматами， 在过去呀，我玩国际象棋。 Причем достаточно много， 甚至所取得了一定的成果，或者甚至玩得很上瘾，很喜欢。Я начал ходить в шахматные клубы， 我开始去象棋俱乐部或者象棋培训班，叫 клубы。 клубы 是 клуб 的
直销表案形式，是象棋小组或者象棋培训班。那 natural 是开始，在 natural 这个动词后面要求加未完成体动词，开始做某事，我们不能说开始就完成了什么，而是开始强调动作的动作开始或者动作行为的过程以及行为本身。因此 natural 这个动词后面要求加未完成体动词。Я начал ходить в шахматные кружки в художественном классе. 在我在小学二年级的时候，我就开始去象棋小组，或者我开始参加象棋小组。Когда мне было 7 лет, 而当我上小学二年级的时候，我 было 是过去时的中性形式。在那个时候，那一年我正好是七岁。Семь лет, 这个 лет 是 год 的变格形式。год 是年，它的单数第二格形式是 года, 那它的复数第二格是 лет, 复数第二格是 лет, 词形完全特殊变化的。所以 когда мне было семь лет, 当我七岁的时候 и продолжал ходить до начала восьмого класса, 并且 продолжать,这个 продолжать 这个动词和 начать 这个动词都是一样的，它们的后面都要求加未完成体动词。 продолжать 表示的是继续、持续，所以我持续我上象棋培训班，一直持续到 восьмого класса, начала восьмого класса, 持续到八年级的开学，都后面要求加二格，表示到什么什么时候为止，所以我一直到八年级的开学为止，在之前我一直都去培训班。我们来讲一个表示时间的，一个是斯加二格，然后加都加二格，它表示从什么什么时间开始到什么什么时间结束。还有一个表示时间的是斯加二格，后面加上波前置词波，但是波的后面一定要记住加四格，波后面要求加四格，它也表示从什么什么时候开始到什么什么时候结束。但是这两个词组有一个显著的区别，或者叫本质的区别，斯和四加二格加都二格表示从什么什么时候开始到什么什么时候结束，但是不包括前置词都后面的时间。而斯加二格再加包加四格同样表示从什么时候开始到什么时候结束，但是它一定要包括包后面的时间。我们来举例子，比如说斯八年见了你嘎都别你猜，从星期一到星期五，但是一定是不包括星期五的，也就是星期一星期二星期三星期四不包括星期五。但是如果我们说斯八年见了你嘎都别你出，这个包后面要求加四个，千万记住了同学们，包后面一定要求加四格，那表示从星期一到星期五，但是包括星期五，所以这个是他们明显的区别。因此在这句话中，哈记起都 начала восьмого класса, 在八年级开学之前，也就是八年级开学他就不再去象棋班了。都 есть целые шесть лет, 都 есть, 也就是说插入语，很常用的插入语都 есть, 重点。целые шесть лет, 整整六年，整整六年，看从二年级一直到八年级，整整六年。звезд с неба я не квадал, 这是一个成语俗语。звезд с неба я не квадал,成语俗语表示
zvezd 是 zvezda 的复数第二个形式，因为有 hvadati 后面要求名词用复数第二个。我呀只不过就是天上的一颗星星那么多，也就是天上从来都不缺星星。 zvezd nebani hvadal 表示我虽然没有什么特点，也就是我就像天上的众多的繁星中的一颗那样而已。然后我们引申意义，就形容人碌碌无为、平庸或者没什么特点。我虽然并不出众，最好翻译成我虽然并不出众，它的直译就是天上的星星永远都数不完，而我是那个星星中的一颗而已。我们来看个例子吧。 Shurachka 是 Shura 的直销表爱形式。 Haroshi Chilavik Shura 这个人呢是一个好人。 Boost Zvost Sneba Nekva Diet 虽然就算他就像夜空中的繁星中的一颗一样，也就是虽然他没有什么出众之处、过人之处，在都多布拉亚伊巴利亚达提纳亚，但是他很善良，并且为人正派。巴利亚达提内是正派的意思，检点、规矩、规矩。所以说，舒拉这个人很好，虽然没有什么出众的才华，但是人很善良。很正派。继续看 ，do jest cele jest silent 这句话，下一句 zvost sniba ja nie kwadą， 我虽然并不出众 ，no nie gada reje uspiechy u mnie byli， 但是 nie gada reje uspiechy 有一定的成就 ，nie gada reje uspiechy 就是我已经有一定的成就 ，u gawo ja byli， byli 是。动词，这句话真正的主语是 Nigadareye uzbeki veli umenya， 我已经取得了一定的成就。Atnaga 但是 Vafdarom balugodje usejimom klasje， 在第七年级 fusejimom klasje 是七年级的第二半段，也就是七年级下学期的时候 Ya bilisdao igarach fushakmadin Bielestachi 这个动词 Bielestachi 这个动词与 Nachachi 和 Pradorachi 是一样， Nachachi 表示开始， Pradorachi 是继续，那 Bielestachi 表示停止、不在的意思，后面都要求加动词的未完成体形式。 Ya Bielestao Igarachi Fushakmade Igarachi 是游戏的意思，它的词根是 igra 游戏加七表示动词，它有两个接格关系，第一个是 夫加四格 igra 加夫加四格，这时表示指的是从事某种竞技类的游戏，比如说体育运动 igra 夫 football 踢足球， igra 夫 basketball打篮球， Igrać w szachmaty。 为什么要用 szachmaty 呢？它是复数第四格的形式，因为 szachmat 指单个的象棋，一颗象棋，而我们在指国际象棋的时候往往用复数 szachmaty， 因此 Igrać w szachmaty 是下象棋的意思。那 Igrać 呢，它还有一个接格关系是 na 加六格， Igrać 还有一个是 na加上六格，那加六格后面要求加乐器的名词，也就是弹奏乐器、演奏乐器、玩音乐。比如来个例子 ，Igrać w balidona 弹钢琴 ，Igrać w na jabli 弹钢琴，这个都是指乐器。还有什么 ？Igrać na skrzypki 拉小提琴。Bada mużda chodzić na zaniadzie nada byla każdy dzień wieczora。 我为什么停止了下象棋呢？ Bada mużda 因为 chodzić na zaniadzie 要上学 nada byla 我应该每天 każdy dzień wieczora 在晚上的时候需要去上课。 każdy dzień 是每一天，
вечер 直接把名词变成第五个 вечера 表示在晚上。我每天的晚上都需要去 ходить на занятия 去上学。А в субботу еще и в шахматный клуб на недельный турнир。但虽然如此，我还在星期六。在表示星期的时候，在星期几前面要求加前置词 ву， 后面加名词的第四个形式。因此 ，в субботу 在星期六的时候，也需要我仍然 и в шахматный клуб 仍然去象棋俱乐部。那依然你接力那一多尔尼尔多尔尼了是练习的意思。那依然这个前缀表示美怎么样？每年依然 gold 呢？每个月依然 mischat 呢？每一天依然 the nip 呢？每一个星期依然你接力内，我还继续去象棋俱乐部进行每周一次的训练。Мне пришлось выбирать между шахматами и учебой. 我需要在象棋和学习之间做一选择。这个感目后面要求加 пришлось， 感目 приходится 或者 пришлось 表示某个人不得不被迫必须要怎么做。后面加动词的原形形式，这是 приходится 这个动词的一个特殊用法，要求前面用第三格，也就是主体格，表示某人不得不做某事。выбирать 是选择的意思，选择的意思。выбирать 它的词根是 брать 和 брать 是它的词根，那它加前缀 вы 表示选择。加前缀 са 表示聚集， собрать 聚集， собирать 也是聚集的意思。加前缀 из， избрать 和 избирать 也表示选择，但是 выбирать 强调是从一堆的东西中去选取选择什么，而 избрать 跟 избирать 表示的是选举，它是更高一级的用法。比如说我们选举主席选举总理就用 избрать， 或者我们是上帝的选民，我们是被选择的，也是 избрать。 那 выбрать 就是选择的意思。 набрать собрать 强调的是聚集收集，因此集邮叫 собрание 是开会的意思，人群都聚集在一起，因此是开会。выбирать между， между 表示从什么什么之中的意思。между 这个前置词后面要求加名词的第五格形式，因此 между шахматами 是第五格形式， учеба 是以 а 结尾的阴性名词，在这里也加 ой 变成第五格。между шахматами и учебами， 以 учеба 从象棋和学习中我不得不选择之一。Потому что совмещать эти два занятия оказалось невозможным. 为什么呢？因为 совмещать 就是把它们两个混在一起。совмещать 是混合，混合的意思。эти два занятия 这两件事情 оказаться后面要求加第五格形式。оказаться 加第五格表示实际上是什么样的，把这两件事情 混合在一起，实际上是 невозможным， 是不可能的，是无法做到的。 невозможным 是不可能的，那去掉前缀 невозможным 就是可能的，可以的，应该的。Но до сих пор 到目前为止，它是从过去到现在为止叫 до сих пор， 它的对应的词组是 с тех пор， с тех пор
它的对应词组是 das ich bor， das ich bor 是从那时开始， das ich bor 是到目前为止，到现在为止。У меня иногда возникают сомнения， 但是直到现在为止，我有的时候 иногда 有时 возникают 还会产生 сомнения， 到现在为止我还会经常怀疑。 Правильно ли я поступил？ 我的行为，我的决定是不是正确的呢？Поступить 是行为，采取的行动，它的名词是 поступление。 Поступление 强调一个人一贯的为人行为。 Весь каждый раз 要知道每一次，什么时候呢？ Тогда 后面加逗号再加 Тогда， 这是时间状语从句。 Тогда 是时间状语从句的连接词，要知道每一次那个时候，哪个时候 ？Когда я начал достигать гой гагие успеха в шахматах， 当我开始 достигать 取得 ，достигать 是一个重点的动词，它后面要求加二格，表示取得某种成果，是不及物动词，后面一定要求加二格。Когда я начал достигать успехов， 当我获得成功的时候， в шахматах， 也就是每次那时，当我在象棋比赛的时候获得成功的时候。我们再来看这个 Гой гагик， Гой гагик 它是不定代词， Гой гагик 是一个不定代词，这个 Гой 是前缀，前缀也叫词的前缀，它表示某些东西，某些不定的，但是这个贵是说话人知道是什么，只不过不明说而已，说话人自己知道但是不明说，不告诉听话人的对方，这个时候我们要用贵。比如说它与它相对应的是尼布奇和都，尼布奇和都，当尼布奇它要用在词尾，表示词的尾缀。尼布奇是有一些什么就可以，有一些什么就可以。因此，在尼布奇的不定代词的时候，往往需要用在祈使句中，或者用在将来时中。比如说，我们举个例子 ：Дайте мне что ни бу чи ба есть， 请给我一点什么东西来吃吧。这个что ни бу чи 就是什么东西，说话人本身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并且也不强调这个东西是什么，他只强调的东西确实存在，请给我一点什么吧。或者再来一个例子 расскажите нам что ни бу чи интересное， 请给我们讲一些有趣的事情吧。至于这个有趣的事情是什么，说话人本身不知道，并且也不在乎是否知道，而强调的只是石头的真实存在，就是告诉我们一些什么事情吧。我们再来看一下后缀都，当都出现的时候，它表示事情真真切切的确实存在过，但是说话人本身并不知道是什么。比如说 Futura kdoda kwan badasho， 昨天确实有人来找过你，确实有人来找过你，他强调人的真实存在，人确实有人来找了，但是是谁，说话人本身是不知道的。再比如 Тебе кто-то позвонил， 有人给你打过电话，但是是谁给你打的，说话人本身不知道。因此我们再看，从语法上来分析，这个加尾缀都的不定代词往往用在过去时，强调动作本身真实发生过，但是具体是谁，是什么人，什么事情并不知道。再看前缀 гой， гой 刚才我们已经说了，它强调事情确实发生过，并且说话人本身是知道的，但是并不想让听话者所知道，也就是故意隐瞒别人。我们来举个例子， я купил тебе что-то，
看，雅古比尤杰别是豆的，我给你买了一些东西。雅古比尤杰别是豆的，我给你买了一些东西。在这句话中强调东西确实存在。再看这个例子，雅古比尤杰别贵是豆，我给你买了什么？买什么东西我自己本身是知道的，但是我现在还并不想让你知道。所以贵跟都这两个唯一的区别就是都表示自己说话人本身不知道，而贵表示说话人本身知道但并不想让对方知道。但至于你不起往往用在将来时和祈使句之中。这三个不定代词是重点中的重点，经常用混，所以大家一定要千万小心，在我们说话的时候一定要百般小心注意。Das die Gat goi gagich Usbekhab wo Shakhmatach， 就是我在象棋比赛中获得了某些成绩。咱比如说什么成绩呢？咱鸟切特维尔达伊米斯达乌阿特克雷达姆琴比欧纳达纳塞瓦古拉达亚普拉西欧伊克。咱鸟切后面要求加 gagoi米斯达，表示排名，我排了第四名，也就是我在某种比赛中取得了什么样的名次，要用 zanyachi 这个动词后面加上 miesta。 zanyachi gagoi miesta fuchop， 在某件事情中占据某种位置。 gagi re inji lese umenyasi chas， 那么我现在有什么样的 inji lese 是兴趣和爱好的意思。这个词在这里用了复数形式，它的原型是 inji lese。音节 less 有两个含义，第一个指兴趣，那它的复数还可以指利益，利益。所以 ，gagiere in die less minasichas， 我现在有什么兴趣爱好呢 ？And chijenie i uchoba， 我现在的兴趣爱好就是阅读和学习。chijenie i uchoba， 阅读和学习。Shido gasayeca uchobe。是都嘎萨耶萨又是一个重点句型。是都嘎萨耶萨表示说及什么什么，要说起什么什么，就什么什么而言，它后面要求加名词的第二格形式。是都嘎萨耶萨绵亚，至于我来说，是都嘎萨耶萨无丘北，对于学习来说，就学习而言，涉及到什么，比如说是都嘎萨耶萨让人都读特摩维巴尔阿纳兹纳琴埃达范丹斯基嘎。说到题材，那么我的选择很单一，也就是科幻类小说、科幻类作品。是都嘎萨耶萨，千万记住后面一定要求加名词的二格。都塞切亚斯那比尔瓦米斯基，那比尔瓦米斯基，也就是米斯达表示位置的意思。那比尔瓦米斯基就是摆在首要的、第一位的、首当屈指一数的。斯列吉马伊克因杰列萨，在我的所有的爱好之中占据第一个位置的。斯列吉是一个前置词，后面要求加名词的第二格，它等于米斯度后面要求加名词的第五格，就是在什么什么当中。在所有的 my ik in the list， 我的爱好兴趣当中占据第一个位置的 nesamnena， 毫无疑问的 stait himia 是化学。作者现在不是很喜欢学习吗？那看他 sichas na birva miesti， 在 stokasa yesa uchobe， 在学习而中。就学习而言，占据第一位置的毫无疑问的是 himia， 这里 himia 是主语第一个形式。 kromi da wo， 除此之外， kromi 后面也要求加二格，表示除了什么什么之外的意思。那除此之外， ya yeshoda ni ma yoshi ma ji ma ji gai， 我还喜欢学习数学。 za ni ma za 后面要求加第五格的形式。Zanimasa 加五格的形式指学习数学。学习一共有三个重点动词。第一个动词是 uchisa， uchisa 学习后面要求加
三格的形式。第二个是伊租恰起，伊租恰起是及物动词，后面要求加四格形式。第三个就是扎尼玛擦，扎尼玛擦是不及物动词，后面要求加第五格形式。我们来举个例子，学习俄语，如果用乌七擦来说的话，那就是乌七擦 ruskam izegu， 呀，乌七欧西 ruskam izegu， 我学俄语。如果我们用伊租恰起来说的话，就是呀，伊租恰哟 ruski izek， 我学俄语，因为伊租恰起是及物动词。如果用 zanimasa 的话，就必须加第五格，呀 ，zanimayoshi ruski izegum， 我学习俄语。所以除了化学之外，呀也学 zanimayoshi maji majigai， 我还喜欢学习数学。No nimnoga liran， 但是相比化学而言，却稍微少了一些。Zajim iduch informatika i fizika， 在这些之后是信息科学和物理学 fizika。Vashnuyo roli u maje resni igarayot i kompyutarneye igre。Vashnuyo roli u maje resni igarayot 也是重点中的重点。Igarach ga gui igarach ga guyo roli u。钱，一个拉起嘎咕哟罗里乌钱，一个拉起后面要求加四格，嘎贵嘎咕哟罗里，因为罗里是阴性名词，所以嘎咕哟哇是努哟要用阴性的第四格形式。在哪里要用夫后面加钱，也就是夫加六格，在什么事件中起着什么样的作用，扮演着什么样的角色，是一个非常好的固定的句型。一个 rach ga gu yo ro li wu qiong， 在某件事情中起什么样的角色，扮演什么样的角色，或者翻译成在某件事情中起什么样的作用。一 gan biu da ren ne ye yi ge ren， 因此这句话就翻译成在我的生活之中，电脑游戏也扮演着重要的角色。那不需要的，我好几次不能干不列明你。在这些上，我要花费很多的时间。那我也阿贝吉达普里海如父亲去说列车了。我经常或者我通常情况下是在晚上的七点钟才回家。我通常晚上七点才回家。再看这儿，母尼欧亲，下一段母尼欧亲的拉维萨奇达奇肯尼基，除此之外我还非常喜欢奇达奇肯尼基，喜欢读书。史都嘎萨耶萨拉拉，这个史都嘎萨耶萨在我们前文中已经出现了。那么就题材而言呢，都摩都读摩没巴尔阿纳纳奇纳，我的选择是唯一的，或者我的选择是单一的。爱达范达斯蒂嘎，范达斯蒂嘎，科幻类小说。范达斯蒂嘎，它的形容词是范达斯蒂切斯基，范达斯蒂切斯基是科幻的，不可思议的，充满了魔力的，不可思议的。比如说，文巴鲁奇奥范达斯蒂切斯基普拉格列斯，他取得了不可思议的、看似不可能的进步。啊，维吉呢？通常情况下 ，Ada Rasgaze Adlebnik Galalevstak， 通常这都是一些关于皇帝、关于公子的短篇小说的故事。Fgadorik Belimyaki Belimyaki i Atvashnik Giloyik， 在这些小说之中，在这些讲述故事之中，有魔法和主人公。Vodaki Rasgaze Kromie Fantastichesky Fuhujic， 也需要以 Chast Historia。 Fuhujic 是运动动词，表示除此之外，在这些小说之中，除了科幻以外，还掺有还有 Chast Historia， 还有一部分历史的知识，
也就是历史性的历史题材也被加进了这些的叙事之中。爱达萨切达涅姆尼阿索别纳纳拉维茶，这样的结合，萨切达涅是结合的意思，也指文章作文。这样的结合对我来说，我是非常喜欢的。姆尼纳拉维茶，伊纳乌奇纳亚里杰拉杜尔阿索别纳阿古斯马西。除此之外呢，我还非常喜欢科学的文献资料。这里的利杰拉杜尔我们不再翻译成文学了，而翻译成科学资料，科学性的文章。阿索别纳，特别是关于 Cosmos， 关于宇宙航空太空的文章。再看下一段。克罗米奇杰尼，除了阅读之外，亚斯马克留杰里维扎尔，我还看电视。哈加也杜曼有，哈加是虽然。虽然我认为 Stof Nashef Lemia na Ijota Ochi Mala Lijiei Kadoi Wo Mie Smotlit， 虽然我认为在我们的时间，在当今 Nashef Lemia， 也就是在当下，在此时，在当今的时候 na Ijota Ochi Mala Lijiei。 同学们看一下 Mala， 我们之前讲过一个 Mnoga，我们说了 monoga 后面加名词的第二格形式，而且是复数第二格，它在做主语的时候，谓语动词要用单数第三人称形式，那 mala 跟它是同理的， mala 做主语后面要求加 liujie 人的二格复数第二格形式，但是同学们看清，它的谓语动词一定是单数第三人称，也就是 on 的形式。那些不列面，那与交叉，我去马拉留界，可都以我念 smoothly。在我们现今呢，很少找到那些人不看电视，也就是不看电视的人，在当下很少。Я люблю смотреть на ученые передачи и все интересные фильмы。我喜欢看科幻类的节目。别列大气是转播节目的意思，和所有 все интересные фильмы 是电影的意思，是原因一。我喜欢看科幻类的节目、科学节目以及所有有趣的电影。啊，手边呢 ，фантастику и фильмы о древней истории， 特别是那些科幻题材和关于古代历史的电影。因为作者喜欢科幻和电影 ，Believe me, is story. Айда вис рассказ о моих увлечениях. 这就是 вис 全部的，这就是关于我的爱好的全部的叙述，这就是我所全部要说的话。Мне кажется, 我认为 что они отличаются.Причем довольно значительно. Отличаются, 这个是它们是很独特的、很不同的。它的动词原形是 отличаться. Отличаться 后面要求加 от 加 кого-чего 与谁区别开来。Отличаться от кого-чего 与谁区别开来。如果是在某一方面与谁区别开来，或者是用什么。与某人某物区别开来，一定要加第五格 чем， чем。比如说，我们来例举个例子 ，я отличаюсь， 我区别 от тебя， 我与你区别开来，在哪一方面呢 ？внешностью， 我与你的外貌不同，我与你能区分开来，因为在外貌上，或者没。Отличаемся друг от друга характером， 我和我们能够彼此区分在于我们性格的不同。 характер 用第五格表示性格的不同。 Причем довольно значительно от увлечений моих лавистников，
Но увлечение сам себе никогда не выбирает. Они сами выбирают его. 我 отличаюсь от увлечений моих ровесников. 我与同时代的我的同龄人的兴趣是相互区别的，但是兴趣本身没有不同，他们是自我选择的。再看，现在这是课文的汉语翻译，我们可以来看一眼。然后大家回家的时候可以一句一句对着再重新看一遍课文。这就是第三单元的第一篇课文。下面我们来看第三单元的第二篇课文。